最近造的太厉害，胜率都不如老沙了。我给自己翻张牌。我换一张。师傅，你这样我们还玩个毛线啊？老沙，说话。终于轮到我先说话了。我闷一本。狗肉上不了酒席，加倍闷50本。还是和师娘玩金花有意思。我加倍闷100本。第一轮我也保个喜吧。闷。好，妹妹闷，我也闷，我闷100本。我闷。你自己翻的牌不能算闷的了吧？什么？就是啊。好，你们这群逆徒，我看牌行了吧？Very good， 是时候给你们松松皮了。上200本。师傅看牌，我也看牌了。师傅肯定赌气呢，你还怕他？这么想好啊？没事，大师兄，他赌他的气，我看我的牌，不影响。又是2猜1他，这是麻神他就加个倍，闷500本。师娘真是女中豪杰啊！我也闷500本。弼马温真是没脑子啊，摆明了是秃驴夫妻俩又开始敲竹竿了。我看牌了。还是金花看着漂亮，跟1000本。表现的机会来了，我必须给嫦娥妹子抬一手，加倍闷2000本。外面这形势，我做梦都能笑醒啊！哎，无能，你下手有点重啊。5000本，我跟你一手吧。差不多了，我也看牌了。外面上了2家，风险太大，人生总有力所不能及的地方啊。不要了，我这个人就是头铁，我倒要看看你们几斤几两，加倍闷5000本。太好了，就喜欢摸到大牌的时候有人加倍闷了。各位上仙，这么搞压力好大。1万本我也上一手吧。为了嫦娥妹子闷5000本。1万本。师傅，看来你的牌挺大嘛，我看牌了。都以为我闷的不明不白，我金的跟猴一样，我能吃亏吗？加倍上2万本。我这大金花对付这群二胡卵子，还不是绰绰有余？跟闷。我还怕猴子跑了呢，正好新仇旧恨一起算。3万本，来一手。师傅有点实力嘛，加倍上4万本。这师徒俩不对劲啊，我还是开1家牌看看吧。唐老三，我看你牌看看。气死我了，你大。完了，全完了，我也看牌了。哎，不要了，真是自古多情空余恨。早想 K 你了，猴子来单挑吧。5万本。好啊，师傅，6万本。7万本。8万本。9万本。别过家了，一人10万本，梭哈吧，师傅。好啊，你什么牌？我肯定是金花。那就不好意思了，我龙虎金。师傅，1000多岁的人了，怎么还这么天真啊？我是金花，但我是顺金。